26号晚间20时许，警方接获民众报案，表示有民众于花里区庆堂路一带未戴口罩与人产生纠纷。警方接获报案后，立即赶往现场。现场发现一名刘姓男子有未戴口罩行事，经查该名虽无其他不法行为，警方为避免防疫破口产生，除立即命其戴上口罩外，亦依照传染病防治法新台币3000元至15000元罚款开立通报单，移请主管机关裁处。警方呼吁，疫情警戒第3级期间，民众应减少非必要的外出及活动，出门务必戴好口罩，并且勤洗手与消毒，做好手部清洁，以及落实实名制等相关规定。若发现相关违规行事，警方将当场搜证，移请主管机关裁罚，严防破口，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。